咦、啊，门主、嗯，这都多少年了？属、pues, 啊、下季汉伯拜见门主，拜见门主，拜见门主，拜见门主。诸位都起来吧。 我早都已经不是四顾门的门主了。无论何时，你都是我们的门主，誓死追随门主。这就是你想看到的吗？汉佛，叫大家都起来吧。 诸位，我手上的都是从角力角老巢里翻出来的机关设计图纸，这上面可都是云比丘的字迹，大家可以去查证一下。只要懂机关设计的人，就会知道这云比丘做的手脚。当日我见那乌脊兽的排布，就觉得奇怪。这一路上遇到的机关，所有帐门都是暴露在外的，一目了然。 但凡懂点设计的人都知道，这机关应该隐藏起来。而且这机关，这个机关是有人刻意摆出来给人看的呀。他还在院外埋了十八枚七曜火，才避免了大家一场血战。原来是这样，李秋啊，你做了这些事，为何不告诉大家？当年门主。 因我而中毒坠海，而后又被我一剑刺伤。四顾门五十八兄弟也都因我而死。无论我做什么，都不能弥补我的罪过。毕竟当日你赐我一剑，有意偏了半寸。原本当日你约我，想告知我这些信息，却没有想到的是。 焦丽乔一直在暗中派人监视着你。我说的不是当年，我抱歉了，是现在。唯独赐我一剑，才能让焦丽乔对你放下戒备之心，也对你设下的机关不会再有怀疑。所以，你助我找到了焦丽乔的住处。 将其一网打尽。当年你所做的一切，也并不是你的本意。既然你有悔改之心，就让这一切过去吧。曼珠，我不配你这般宽容。 云院主，为了替你证明，那个叫李相夷的人不得不从海底再活回来，而那个叫李莲花的人再也无法当那逍遥自在的江湖游医了。门主。 他怎么样了？雪绒花。何为雪绒花？是雪宫的邪功，想必是角立桥为了控制比丘下的手。若想解此毒，唯一的方法就是以雪绒花的内力运通血脉一次，否则就会剧毒攻心而死。呃，角立桥和雪宫已经死了，这雪绒花在世上已经绝迹。那那比丘他。 他肯定扛不过几日了。他明知如此，那日也没要我留下雪宫的命。小宝，不知这附近是否有天机堂的暗桩？你能不能帮帮忙，去找一找雪融化的化解之法？好，我这边去联系。你们也先出去吧，等比丘醒了之后再做打算。